若是再过来，我可就跳下去了、啊。哎，仙君，你可好好考虑考虑。我若跳入这红尘井，茫茫六界，你可就找不到我了。跳入故障之中的红尘井，若是落入鬼界、无界，那可是极有可能殒命的。你不知道吗？那便是落入无界、鬼界，也不能让你拦截。 可真的要跳了，那你便跳好了。哎，我 <laughs> 仙君，我突然深思熟虑了一番，我觉得我们之间可能有些误会，<laughs> 我可以解释解释。嗯、其实没有必要。啊 弟弟，是人间，是人间。嗯，我怎么竟能操控如此软萌可爱的两只小爪？嗯，等等，这难道是我立即变成了一只老虎？嗯。 你，出空仙君，出空仙君竟然偷成了一只如此潦草的野猪，你，哎，出空啊，不是出空，出空仙君，出空仙君，你等等我呀，你等等我。 仙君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说出去。你变成一只野猪，野猪，野猪的事儿的。哼！本座的一世英名，绝不能有失。啊、要消除。 来的正好。所谓礼节，凡胎死，仙生归。仙君莫怕，小仙定会誓死保护好仙君的。走开！不要坏本座好事。走开！呃、放心，小仙一定不会让他们伤害您的。你给本座。仙君，滚！滚远点！仙君。 开啊！仙君不要过去！别给本座捣乱啊！诸葛仙君，快<唉>一点儿，不必逞英雄。啊、表忠心的机会就在眼前，快！仙君，你现在总该相信小仙的赤胆忠心了吧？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 待本座回到了天界，再跟你算账。本座不要形象。